接着上一回继续为您说。话说董卓很快找到了搞定丁原的突破口，这个突破口你也知道，就是吕布。吕布的来历相信很多的朋友也知道吧。吕布字奉先，五原九原人士。五原九原在哪里呢？拿到现在来说，就是内蒙古包头。估计这位猛人他的出身也不咋地，起码不是出身于名门望族，否则这史料当中有什么可能提都没提他的家世呢？哦，这么一个三国猛人出生的时候就没有一点可以交代的吗？哎，有的，一个牛人怎么可能就这么平平淡淡的灰溜溜的登场了？所以据说吕布的老妈是怀他怀了12个月才生出来的，那时吕布的老妈正在织布呢，肚子一下受不了疼啊，眼瞅着这架势就是要生了，赶紧的把身边正在织的布拉过来垫上，然后躺着上去，没过多久就生了这个小男孩。这一天是公元161年7月23日，因为这男孩是生在布上面的，所以他的父亲给他起名为吕布。不过刚才说的这一段都是据说，也就是民间传说，正史当中是没有明确的记载的，所以专家基本都不认的。但如果您现在有机会去内蒙古包头市九原区走一走，哎，当地的老人家就会给你信誓旦旦地说，刚才说的那一段是有根据的，祖祖辈辈都是这么传下来的。好吧，我们不探究它到底是真是伪，但有一点史料当中都是认可的，那就是这吕布啊，从小和一般的娃娃就不一样啊，长得个头啊、体重啊、力气啊，都比别的小孩大得多。说他是履历过人，骑术无双，被别人称为飞将，哎，骑在马上像飞似的，所以叫飞将嘛。你别小看这个词儿啊，但是龙城飞将在，不教胡马度阴山。哎，可见当时的人对骑术是多么的重视啊！在汉朝，会骑射是个非常非常吃香的本事，特别是对于普通人来说，因为平常人想当官基本属于白日做梦啊，上面没关系，自己名声不算孝顺，那么也就基本上别奢望别人帮你举孝廉了。那怎么办呢？好了，汉朝到了这个时候呢，天下已经是一片大乱了，这一点任何一个老百姓都看得出来了，再要看不出来，那就是纯属等死的二傻了。那天下大局一片乱哄哄的，你说作为老百姓来说，能不能守住自己基本的做人的品德呢？其实挺难的，人呢是活在社会当中的，社会环境好了，大家有吃有喝而不缺钱花，自然也就相敬如宾了。哎，这就是当年说的仓廪实而知廉耻嘛。好了，天下一乱，老百姓都吃不饱肚子，都不知道自己能不能活到明天，所以啊，人的脾气就会变得非常暴力了，邻里之间的关系甭想着和谐了，所以邻居之间有事没事打一架，到了吃饭的时候歇息一下，吃饱了饭接着再打一架，这种事儿经常见。打着打着，其中有些猛人就横空出世，脱颖而出了。也许您会问了，哎，打架斗殴这种事情政府有关部门不管呢、啊、嗨，管什么管呢，那些部门要么紧着自保，要么紧着搜刮民脂民膏的，哪有功夫管你打不打架呀。而且吧，到了这一片乱局当中，全国各地不服从中央管理的猛人时常出现，对于政府来说也需要当地一些猛人出来，用地头蛇来压这些过江龙啊，用打架的高手来对付那些造反的猛人。所以有关部门对于这些能打的民间人士还是抱着默许的态度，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啊。也就这么说吧，这些普通人如果很光荣地说自己会骑射，那就祝贺你喽，你是很有前途的。
啊，吕布就是这个幸运的小伙子了。当初大将军何进没死之前，不是派了并州刺史丁原到河内去招兵买马吗？哎，这个地方那就是吕布的家乡啊。你丁原不是来招人吗？很快就有人向他推荐了吕布。丁原把吕布叫来一看，哎呀，这小吕同志那确实是一条好汉嘛，那么就先用着吧。于是先让他当了个小官儿，没过几天又把他提为成主簿，对他可是大见亲待啊。啥意思啊？哈，那就是很重视吕布啊，把他当成自己人看待呗。罗贯中先生在《三国演义》里说，吕布是丁原的义子。哎，虽然这根本就不是事实，而且还有点夸张，但是如果从早期这两个人的关系来说，那确实是很亲密的，这一点是有根据的。对于一个出身普通的小青年来说，能得到这样的待遇，他自然心里是很感激的。虽说啊，自己是会骑射，但是身边会骑射的人多了去了，你丁原偏偏就看中了我，这是为啥呀？就是因为人家对自己好嘛。假如他吕布这根葱不是被丁原发现了，哼，说不定他就会从小葱变成老葱，再从老葱变成去野葱葱，最后烂在尘埃里，没有人会知道他是谁的。所以如果用知遇之恩这个成语来表达吕布对丁原的感情，那是非常贴切的。哎，说来也巧了，知遇之恩这个成语出处恰恰是来自于罗贯中的《三国演义》，只不过他不是说吕布对丁原的感情呢，而是后来在《三国演义》第九回当中，董卓被杀，暴尸街头，蔡邕前去哭尸，那个时候出现的。蔡邕说：“只因一时知遇之感，不觉为之一哭。”哎，于是这个成语就华丽丽的登场了。所以知遇之恩也能被说成是知遇之感，两者是同一个意思。三国时代知名的战将把你全家的手指头脚趾头都用上都数不过来。那么如果提一个问题啊，在这些芸芸众将当中，武力值最高的是谁啊？哼，问完这个问题立马就有朋友脱口而出：吕布呗，这还用说？其实这种说法基本上是《三国演义》告诉你的，在经后世的小说演义的改编呢、刻画呀，再到近代的游戏的放大呀等等。所以每当我们说起吕布，总喜欢把三国第一猛将的头衔啪叽一下直接扣在他脑门上。那你要知道，这个高帽子不是随便想扣就可以乱扣的。总体来讲，吕布在正史上虽然打仗很凶猛，而且长得也很威风，但貌似还没有达到三国第一猛将的地步吧。正史一般不以武力排名的，讲的是综合实力，既有硬实力也有软实力，为人处事也是一个重要的参考指标，好不好？虽然吕布的武力的确是高的，要不别人怎么一个两个排着队赶着要收他当干儿子呢？难道不成是看中了他猪一样的脑子吗？说到这儿，我们又要岔开话题了。哎呀，我们经常在演义啊、评书啊、小说啊或影视剧当中看到啊，古代打仗，两军对阵，架势拉圆了，大眼瞪小眼，于是各自战阵当中都派出一员战将来单挑，然后呢，双方的士兵拿着自己的武器，非常悠闲地站在后面列阵瞅着，就好像是看猴戏似的。要是哪一方的将领被斩落马下，好，这一边就算输了，将士们拍拍屁股回营睡觉，等下一员战将上来挑战的时候再来看戏。哇，这样的士兵生活那实在是太幸福了，吃着军粮，拿着军饷，还能看一些武力高强的人死给自己看。哎，真要这样，那些老百姓被拉去当壮丁的时候也不会哭哭啼啼要死要活了吧。实际的古代战争当中，这样的场景很少发生。
即便是非常讲究礼仪廉耻的春秋时期，这种事情也不是占多数的。一般来说，打仗就是士兵要先冲锋，道理很简单呐、啊。那些小卒子阵亡几个，对整个战局的影响比起捡起一颗小石头扔到池塘里激起的水花还要小，一般来说就忽略不计，死就死了再补充就是了。可将领就不是这样了，要是将领打没了，群龙无首，接下来的仗该怎么打呀？所以单挑这种事情呢，一般来说很少发生，但这不等于说那些将领就躲在后面的，他们也是要冲锋的，只不过一般不会冲到第一排，而且这些将领身边通常都有一队亲兵来护卫的，所以有这些人当自己的挡箭牌，正式的将领阵亡还是挺难的，除非倒霉透顶啊，碰到了像关羽这种在万军当中取上将首级的人，否则的话这些将领想死也不太容易的，起码他的护卫队不会让他死，因为自己保护的将领阵亡了，这些护卫队就算是幸存下来也会被治罪斩首的，所以这些护卫队在战场上是会拼死保护将领的，也就是说真的打起来了，将领阵亡是很难见到的，至少在自己的护卫队死光之前是不会死的。嚼舌头嚼了这么久，你的意思是说将领的武力不重要吗？也不是，主将的武力和勇气是直接决定了整支部队的士气的，士气是决定战争胜负的关键。这样一来我们就好理解了为什么一些武力高的战将往往能以少胜多了，勇将之勇猛受人青睐那是理所当然的事情。但是话又说回来哦，最终胜利永远属于那些会动脑子的人，所以单纯武力高也会被人称为一介武夫，这感觉就是很轻蔑很瞧不起喽。所以你说吕布是三国的第一猛将，恐怕说服力还确实不够，有很多人可以和他争这个第一的名号的。好了，又扯回来继续说丁原。丁原呢，原本就是何进的死党，是他的心腹，一听说首都事变了，二话不说立刻带上自己的部队赶过来了，他的手下当然也就包括他最钟爱的吕布了。丁原来了，但是发现迟了一步，被董卓抢了头啖汤了，控制了朝廷，丁原自然是非常不爽的。你董卓是个什么玩意儿大家都知道，不就是胆子比我大手脚比我快吗？凭什么我丁原要在你之下呀？所以丁原驻扎城外，对董卓是形成巨大的压力的，不敢放开手脚大胆地干自己想做的事情。董卓很想丁原死，可是对于丁原他没有必胜的把握啊，因为丁原自己就是一等一的猛将，何况他的帐下还有传说当中的吕布呢，这要是真打起来，双方一对阵，到时候城里的袁绍袁术这两兄弟跟着一闹，恐怕老董就死无葬身之地了。不过董卓的担心没持续多久，因为根据后来《三国志》的作者陈寿先生的总结，这位吕布哥哥嘛，虽然肌肉超级发达，是当时最猛的男人之一，但他身上有一个让人很瞧不起的缺点，就是轻脚反复，唯利是事，也就是说这个人呢，反复无常，眼睛看的都是利益。这个弱点在丁原手下丁原没发现，但是到了董卓这边，董卓的手下有人很快就发现了，或者说根本就不是发现，是一早就知道了。这个人跑来向董卓献计，要杀丁原必须先搞定吕布，吕布这个人我了解啊，实诚有奶就是娘啊，只要将军您舍得手指缝露一露啊，来个大出血，那吕布必然会归顺将军的。过来献计这个人真的很了解吕布吗？三国演义里说这个来献计的人就是吕布的老乡李肃，
分析起来还真有这个可能呢。好吧，不管这个人是谁，反正董卓一听大喜，认为这是一条妙计，不就是钱吗？现在全天下的财富都快要变成咱家的了，放点血给点钱有什么了不起的？当年我在西凉的时候，不就是靠这招收买了西凉那些少数民族，摆平了羌族的叛乱吗？现在照葫芦画瓢，就这么干吧。于是他就收拾收拾，拿了一份厚礼去说服吕布反丁。好了，说到这儿，我知道你又要提问题了，这份厚礼当中到底有没有那一匹知名的赤兔马呢？这我就不知道喽。反正后来吕布骑的就是赤兔马啊，赤兔马，赤兔马，也就是一匹枣红色的马。也有传说，这是一匹来自于西域的汗血宝马。这吕布一骑上去啊，哎呀，那如虎添翼呀！正所谓人中吕布，马中赤兔，说的就是这意思喽。要说那个向董卓献计的人确实非常了解吕布，面对厚礼，吕布是怎么想的呢？啊，没错，丁原对自己有知遇之恩，但是与现成的利益比较起来，恩情算得啥呀？论斤卖也卖不了几个钱吧。俗话说，人往高处走，水往低处流嘛，我吕布也是一个有追求有志向的青年嘛。把丁原和董卓一比较就知道了，那丁原只是地方的牛人，而董卓是天下第一牛人，跟董卓当然是没跟错的了。你想想，这董卓未来的日子里肯定就是朝中第一权臣了，有多少人想往上贴都贴不上啊。虽说吕布脑子不太好使，四肢发达，头脑简单，但至少比傻子还要厉害一点吧。跟着丁原迟早是被董卓吃掉的，跟着董卓那就迟早去吃别人的，被吃和吃人之间的差距那实在是天地之别呀。所以看到厚礼以后，吕布很爽快的就答应了，没问题，从今以后我吕布高举董老大的伟大旗帜，紧紧跟随董老大，将我们的事业进行到底。可是来人听了却没反应，反而阴险的一笑说，要得，但是吕将军，您得表达您的诚意呀，要不你把丁原的脑袋砍下来当见面礼如何呀？哼，要别说啊，董卓这一招确实很毒很缺德，丁原估计打死也不相信吕布会来拿他的命的。但是事实就是这么残酷，并没有经过太多的思想冲突，吕布提着刀一扭头就进了丁原的帐营了。等他出来的时候，手里多了一个血淋淋的人头，这个人头就是要丢在新领导董卓面前的见面礼了。